高兴，今天真高兴的。小丽把亲爱的家人朋友们请家里来吃饭，庆祝住进新房子。人太多，一桌子坐不下，就只能摆在地上，席地而坐在地上吃了。在这里要解释一下，他们那里的人坐在地上用餐，绝对不是不尊重、不礼貌的一种行为，恰恰相反，他们那边的人家庭聚会席地而坐的用餐行为非常的常见，被视为一种亲切和亲密的表达，体现了对传统历史的延续。所以席地而坐在地上吃饭的一种行为被视为是非常亲密好的寓意，只是在做的时候也要有讲究，不能用脚对着别人，要像小丽他们一样，或者是半蹲，或者是盘腿而坐，收好自己的脚，不能让脚对着人和食物。就是不知道这样的姿势时间长了起来的时候腿麻不麻。如果是我的话，估计一顿饭吃完腿也麻到要人扶起来了。那么是你的话，你觉得你能用一个姿势做多久的呢？大宝去上学不在家，奶奶照顾小宝也很用心。他早就对小丽说过了，他愿意给小丽看孩子，两个孩子都愿意看。虽然小丽很需要有人帮忙看孩子的，但是这个人是大宝的奶奶，小丽还是不同意，因为跟他有关系就意味着跟酒鬼还有关系，所以小丽也只是允许他过来看大宝，不会把孩子交给他带，或者是让他来家里的。所以他现在对大小宝再用心再认真也没用，也只是一个来做客的客人，不会成为家人。在座吃饭亲如一家的8个人都没有血缘关系，唯独和小丽有血缘关系的大宝在学校不在家里。这些人中是小丽的养母、前婆婆、前男友的妈妈和现任男友，再就是小宝的干妈大姐和邻居老奶奶收养的小宝。这样一捋下来，几个人的关系还真是有点乱的。不过没有关系，除了大宝的奶奶，其他的人都没有尴尬。大哥的妈妈现在是完全的把小丽当成了女儿看待，是非常的希望她能找到属于自己的幸福的。至于自己的养母妈妈和大姐邻居奶奶，那就更不用说了，都是希望小丽过得幸福过得好。就剩大宝的奶奶一个人，她不希望也没用，她没有任何的发言权。小丽能让她来，就是看她可怜，给她很大的面子了。小丽向来心胸宽大，大家都是有目共睹的，有什么事都是当时就解决好了，不会放在心上去。即使曾经受过了很多的磨难，但是也没有怪过谁，依然还是乐观开朗、积极向上、充满阳光的生活。这或许就是小丽平凡中又吸引人的地方吧。用行动印证了那句付出就有收获，越努力越幸运。即使一个最平凡普通的女人，只要不放弃，也会闪耀出万丈光芒。那么对于这样朝气阳光的小丽，你会喜欢她吗？欢乐的用餐时间结束，小丽又把大家请到屋里来喝饭后茶。饭后喝茶解腻助消化，人会感觉到很舒服。那么在你们那边有没有饭后喝茶的习惯呢？我们这里虽然没有饭后喝茶的习惯，但是有喝米汤粥的习惯。